那他这次又要来推一个坑，挖一个坑，这个跟 Apple 相关，所以来。那我刚才讲一下，好，很高兴再回来。我记得是上一次离台湾是2014年啊。那最近因为大家很热门在讨论的就是 blockchain 跟 ICO 跟 STO， 哦，那我发现产业上碰到的问题其实就资讯不对等啊。但是坦白讲 ，IPO、ICO、STO 全部都是crowdfunding 的概念啊。那唯一不同的地方是IPO 其实是在没有Internet 的时代 ，ICO 跟 STO 都是从 Internet 就原生于 Internet 的这个环境里面，所以我们现在如果现在全国的这个政府啊，现在在考虑说要不要把这个 Security 就是 IPO 的那一套来管这个 ICO 跟 STO， 那我个人是非常的担忧，因为我认为在这个新的时代，我们应该要一个新的募资的工具。这新的募资的工具应该要能够面对全球的投资人，那因为如果你是用 IPO 的那个机制的话，每个国家会各出一套它的管制的办法，所以我们要怎么样快速的能够有一个国际的平台，让各国的政府在这件事情上面不要那么紧张，先靠边站一下，所以我们就推了一个这个 DITA 的这个机制哦。那现在目前这个 DITA 其实我们已经有八个国家的这个Blockchain Association 参加，那其实这个是我们是五月的时候，我记得我在香港的时候，很快就得到很多这个参与者的认同，签了一个意向书以后，在七月在那个韩国的时候，我们就已经签了一个 MOU， 所以现在目前 Foundation 是设在新加坡，但是非常重要的是这个揭露平台。因为最重要的就是要解决资讯的不对等，就让投资人跟发币的人呢，这个资讯要对等，所以这个揭露平台是台湾建。那我们现在已经开发了一部分的功能，那我们希望这样的一个平台能够扮演一个全球的公民自己来监督，我们不需要各国的政府都进来管这件事啊。那目前一部分的功能我就请 Ali 哇，大家好，那我直接，那我们现在功能其实有完成到，就是基本的，账号权限控管，然后还有专案的发布，还有项目的编辑，以及大家可以对这个专案做公开的评论。那，我先直接讲我们需要什么样的人帮忙好了，就是我们需要 designer， 因为我们需要揭露项目非常多，大概整个列下来可能有70几个，所以我们需要有好的 designer 可以让使用者体验更好。然后我们也希望 engineer 帮忙，让我们的专案可以做一些 IPFS， 让那个专案的内容可以更有公信力。这样，当然，如果你对这个产业有兴趣，欢迎提供其他的意见。谢谢。